重机肇逃拆车牌，害教官惨死砂石车轮下。桃园县光启高中主任教官杨志平前天清晨骑车上班途中命丧砂石车轮下，警方查出他先被这辆留在车祸现场的超重型机车擦撞，才追撞砂石车。前晚逮捕肇事逃逸的重机骑士林振德，案发当时林南骑重机车载有人经过龟山乡，失控擦撞教官机车，教官摔倒撞上砂石车，重机车再冲撞大货车，有人飞出倒地昏迷，林南捶胸急救，待有人清醒后冷静拔走车牌才步行逃离。肇事者他是骑乘一个拼撞的重型摩托车。警方比对机车特征及监视画面，查访目击民众和机车行，找到林振德。他坦承没驾照，又使用伪造车牌，被依过失致死罪嫌送办。检方昨复讯后以50,000元交保。教官育有两名幼子，妻子昨到警局整理遗物时难过哽咽。太不应该了，肇事没有马上立刻打电话通知警方协助救人，还拆牌，拆牌肇事逃逸，那我真的没有办法接受。来协调如何帮他争取进入军人公墓，因为他是因公殉职。董新闻桃园报道。